北鄙无锡探班黄晓明，机场爱玩躲猫猫。黄晓明最近一直在无锡拍摄古装大剧《精忠岳飞》，明教教主为该剧吃了不少苦头，可以说是精忠报戏啊。黄晓明在北京拍摄时，女友 baby 被面拍到在片场陪伴，我们决定再度出击无锡，前往岳飞片场盯守。当天上午，黄晓明的房车停在他居住的别墅门口，不一会儿，戴着一顶黑色机车帽的黄晓明走出别墅，他表情轻松，衣着随意，快步地上了汽车。接着 baby 也走出了别墅，同男友一样，他也戴着黑色机车帽和墨镜，身穿黑色风衣，微微低着头，似乎睡意未消。汽车一路疾驰来到了无锡机场，别看是在无锡，黄晓明和 baby 的警惕性一点没有松懈。黄晓明先下车，独自悠闲地走进机场， baby 随后下车，两人在机场大厅也是分头行动，互不见面。办完登记手续后，黄晓明和 baby 仍然是一前一后走进安检口，估计对他们来说，进了安检口才算是安全地带。腾讯娱乐联合风行工作室独家报道。